大家好，我是学长，欢迎来到学长开箱。那今天要为大家开箱的呢，是最近的电摩的，算是 CP 值之王吧，或者是说是一个入门磨豆机的新的首选，就是这台 Leeds Go 电动磨豆机哦。那它是锥刀的。那泰摩的商品呢，其实各位经过这两年来的观察哦，大家应该都可以感觉到，它是一个很重视 CP 值的公司啊，包括黑镜嘛，对不对？非常好使用。然后前阵子呢，大家也是抢购的鱼温控壶，也是打破了温控壶的价格的高墙，变得非常亲民。那 Leeds Go 呢，仍然承袭着泰摩这个高 CP 值的标准哦。所以学长认为说，如果你是一个新手，还没有买磨豆机，或者是你想要推荐你朋友买新的磨豆机的话呢 ，Leeds Go 其实它会比传统我们常讨论的第一台磨豆机，可能是小动物系列啊，对不对？这种磨豆机来说，它拥有比较新的时代性，它在规格上面呢也确实是比较高，比较符合现在你的使用的需求的。所以学长就给它一个这样的称号。那以上学长呢会分为两大部分来跟大家聊。第一个部分是为什么学长会觉得它 CP 值很好。那第二部分是呢，它的缺点的部分啊，请大家往下听咯。那首先我们就来讨论一下Leeds Go 的优点和它高 CP 值的原因。好，首先第一点呢是关于它的体积。那我们都知道入门磨豆机小动物系列呢，我们可以看一下大概就是这个体积啦。当然外形本身呢喜不喜欢见仁见智，但是它就是比较传统的设计。那Leeds Go 呢，这种锥刀型磨豆机它一般就是这种圆筒型的设计哦，当然外形上面是比较洗练比较简单。在体积方面呢，大约是小动物系列的四分之一左右啦，它变矮了也变小了，然后也比较不占空间，甚至于你可以收纳到抽屉里面哦，这都是它的优点。但重量部分呢，当然也是轻非常非常多啦。所以在体积方面呢，我觉得在入门磨豆机里面还是很好的。那第二点呢，是关于它的使用体验和清洁部分。小动物系列的磨豆机呢，它的使用上面呢，它是大部分都是平刀机啦。那豆槽入豆以后呢，会跳豆的问题，然后呢，下面粉盒跟我的磨豆机呢是分开的哈，所以有可能会喷粉，然后满桌都是粉，甚至会沾粉的问题呢，其实在这种新的锥刀磨豆机的它的设计上面呢，这个问题几乎都解决掉了。譬如说我豆子进去以后呢，它其实它是不会有跳豆的问题的哈，因为它的入豆的管道呢，其实是相对来说是密闭的。关于它的出粉呢，你可以看到嘛，玻璃罐粉都喷到我的玻璃的接粉杯里面哦，所以是也比较不会有喷粉的问题了。当然，刀盘上面的可能还是会有点沾粉的问题哈，那就是还是需要用这种原厂就附赠的毛刷呢，稍微刷一刷哦，也是它清洁上面呢是体验上面是蛮好的。所以呢，在这两点上面都觉得说，这是马上可以感觉到的。然后第三部分是关于刀盘的部分，也就是风味是大家最重视的。那其实小动物系列大家比较麻烦的地方在于是说，它的细粉率呢就是比较高一点点。我先不聊均匀度，我们先聊细粉率，因为对于初学者来说，高细粉率这件事情本身容易让你的风味呢喝起来呢比较容易苦杂，碰到苦杂味就很容易觉得说啊，那我煮咖啡觉得好没有乐趣哦，都煮不出好味道，那这个事情就很麻烦。Leeds Go的刀盘呢，其实把这个问题呢解决的相当的好，那这一点要跟大家聊一下。好，那我手上这两台呢，就是泰摩的手摇磨豆机，那中间这一台就是 Leeds C， 好，那价钱大概在1600块上下，哈，1600块左右的磨豆机也算是泰摩非常非常成功的磨豆机，CP值非常非常高。如果各位想要了解的话，可以看一下主账方的资讯栏哦。学长之前有对这台做过完整的评论，但是这台缺点呢，它就是它的刀盘会延伸出比较多的细粉，哎哦，所以它的后味呢也会稍微一点点苦杂。那正常来说，我们来想象一下，如果我1600左右呢是我的入门手摇磨豆机，那如果我把它放在有马达的电动磨豆机里面，那卖大概3200左右，我们觉得用这样的刀盘套到这样的磨豆机上面，这是非常合理的。那但是Leeds Go在这一点上呢是出乎意料之外的，它使用的刀盘呢是这台叫做 Serling Plus 哈，就是它的比较高阶的磨豆机哈，它的刀盘是全新设计的。这一台手摇磨豆机呢，大约就是在3000块左右。好，那Leeds Go呢3200左右的电动磨豆机使用了 Serling Plus 的刀盘。所以这一点就可以看得出来哈，那Leeds Go它的 CP 值其实在这个地方呢是可以展现的，但是谈价钱还是比较俗气一点，我们还是要谈一下说为什么 Serling Plus 的刀盘是比较厉害的，我们可以来把它拆开来看一下。好，简单讲一下，其实 Leeds Go 真的很简单，就是你
调整下面的刻度盘，就可以调整你的研磨度，调到12格左右是学长喜欢用的手冲研磨度。那如果你调到可能3格5格都可以磨，就大概是接近手压意式机，家用的手压意式机是 OK 的，是可以 cover 到的，像摩卡壶其他的更不用说，都是 OK 的。所以其实LIZGO它的研磨的可防守范围是全方位的。那我们就这样转，跟一般的手压磨豆机是一样的，把它转开 OK，然后呢，我们就可以进行清洁的工作。好，那么手上的这一颗呢，就是LIZGO的刀盘，也是Serene Plus的刀盘。它跟LIZC的差别就是它上半部的多了几个刀纹，所以它在研磨路径上呢，跟LIZC就有差别了。它是先把大的咖啡豆呢碾压成比较小的咖啡块，然后呢，在最后再用下面的刀盘把它变成咖啡粉。那这样的优点是什么呢？就是你在使用的时候会比较省力，那同时间它的均匀度、细粉率呢会降低，会让你整体喝起来呢比较不容易苦杂，比较不容易失败。所以这个刀盘本身呢是等级，我觉得是比LIZC确实是高一点的，然后风味上也比较好喝。那LIZGO呢，使用这样的刀盘，当然在风味上面是会有一些帮助嘛，对不对？让大家花了3000多块钱，3200，可以喝到不错品质之外，这背后呢，延伸出了泰摩这家公司呢，对于一些机电上面的一些思考点。为什么呢？LIZGO呢，使用的是2颗800毫安培的锂电池。那使用这种锂电池来做研磨的磨豆机呢，一般来说呢，为了稳定啊，或者说为了它的功率着想哦，那通常呢，它会把它的能量呢，主要放在扭力上面，而不是放在转速上面。但是LIZGO呢，在这一点上面，它是没有妥协的。它的转速呢，还是算是这类型商品里面算是比较快的。一般来说呢，如果你使用20克左右的豆子，那磨手冲的研磨度大约在30秒左右呢，LIZGO就可以完成研磨。以速度来说呢，算是蛮快的。所以呢，这个时候呢，就必须使用一个比较省力的刀盘，可以减少它电机上面的负担，让它做到比较好的研磨品质。而这中间的调教呢，其实就算是一个厂商它的硬实力啦，因为毕竟这些东西相辅相成的。所以综上所述呢，轩会觉得LIZGO呢，对于一个新入门的玩家来说呢，它确实在各个方面，包括体积啊、外形啊、使用体验、清洁、喷粉，还有它的风味上面呢，其实都算处在一个不错的标准以上。所以徐长也认为说，真的是一个 CP 值蛮够的。以上呢算是优点的部分。那接下来呢，徐长跟大家聊一下 LIZGO 的缺点的部分哈。但这个缺点是否是缺点，我觉得甚至还有一点讨论空间啦哈。但徐长还是把我的使用的经验跟大家讲一下哈，让大家思考一下，大约3200左右这台机器，这些缺点你对你来说是不是缺点哦？你可不可以接受？首先第一点呢是关于它的定位哈。为什么这一点会跟大家聊一下呢？因为LIZGO。它称之为 Go 嘛，或许想让消费者会觉得说它是一个适合带到户外的一台机器，但是以学长的使用经验来说呢，我觉得其实LIZGO它是比较适合放在家里面使用的。它在家里面使用的是一个高 CP 值很好用的一台机器，但是带到户外使用上面就没有那么的便利。从几个点可以来思考，第一个点是关于它的尺寸啊，它虽然比一般的家用磨豆机小上很多，可能只有四分之一的体积，但是它仍然还是比较大一点点。可以看到我一只手是抓不住的 ，OK。然后放在包包里面也是嫌稍微大一点点，虽然重量很轻啦，但是体积比较大。那我们可以看一下比较适合外出的磨豆机，大概是这个这种手磨，大家都知道外出使用非常方便。好，如果是电动的话，可能就是论这个尺寸，可以看到跟LIZGO比较起来都是小巧很多啦，所以这个尺寸上面的LIZGO其实并不是太适合带出去。那第二点呢是关于它的功率的问题，还是回到功率的问题。一般来说需要会建议，如果你买了 GO 的话，你就是拿着它附的电源线呢，然后就插着，然后就持续使用就好，这是可以让LIZGO保持最佳状态的一个使用方法，就是你不用拔插头，就是一直用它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呢，其实LIZGO刚刚跟大家聊了嘛，对不对？它是使用2个锂电池，但是呢，它的转速因为蛮快的关系，所以呢，当它在充饱或者是插电状况的时候呢，它的电力相对来说是比较稳定的，所以它可以做出品质很好的研磨。但是随着你一直使用它，我觉得大概在半磅以后呢，我们就比较危险一点，电池的电力是比较不足了，所以这个时候呢，它的研磨的效率会变慢，大约会差到5秒到10秒。你豆子越硬，研磨度越细，它当然差异会越大啦，整个转速呢会变得比较慢，它的研磨的品质就会比较飘，
那这一点呢，要怎么解决？其实解决方法非常非常简单，就是你就插着它磨，它是可以插着电呢，然后进行研磨的，所以你不用担心说插电的时候我没办法研磨，而且呢，它也不会有充过头的问题。当它的电池充满电的时候呢，它就不会进行充电的。你的每一次研磨呢，都是处在一个保电而且品质好的状态。那这一点呢，其实对于磨豆机来说是非常非常重要的，稳定的品质真的是很重要的重点，大家都不希望自己品质飘来飘去嘛。换个角度来想，如果粒子够给我这样取名的话，我可能不会叫它粒子够，我可能会叫它粒子一，就是在电动的粒子，而不是粒子够。它更棒更棒的机能就在于它在居家使用的时候呢，真的可以比一般的入门磨豆机的品质啊，使用体验上面都非常都好上许多。但是外出的时候呢，它就是可以用，但是你要稍微注意一下它的电力续卡问题。那以上呢就是粒子够的优点跟个缺点了哦。但这个缺点呢，是不是缺点呢？我觉得大家想象一下，你稍微花点心思，它可能也不是缺点啊。甚至于它的缺点呢，就是坚定的各位把它放在家里好好使用的一个动因。那关于粒子够的优缺点呢，我就说到这边为止了哦。那它仍然是一台很不错 CP 值高的好机器喽。那如果各位有任何问题的话呢，欢迎在底下留言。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此为止哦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